嗨，大家好，欢迎光临岳云爱唱歌音乐教室，我是岳云老师。今天要教给大家的呢，这是一个轻快的歌曲，这是张蓉蓉小姐演唱的《快乐的母地》。今天同学呢，常常问我讲老师啊，有时候很多那个开心的场合，咱要唱什么歌？同学，咱迄岳云爱唱歌音乐教室之前不是有教过啊？譬如讲，水水姑娘啦，还有咱迄陈随意啊、谢怡君合唱的这参加我问西西，这拢袂歹啊，同学表示两首无够啦，今仔日特别搁甲大家介绍这首《快乐的母地》。真正好听因为碍于版权的关系，我没有办法在音乐教室里面播放这首歌了欢迎大家到我们的下方的资讯栏歌曲教唱教室下方的资讯栏里面去，我有连结这个张蓉蓉小姐的 MV， 大家可以先去欣赏一下，再回来来学习这首歌，就会更有 feel 介绍给大家，作词的是台湾阿典，作曲是黄崇典，这首歌真的写得很棒大家等一下唱了就知道来，这是一首降 B 调降 B 这个降记号了降 B 调4拍子的歌曲一个小节有4拍，那速度呢是124了蛮快的所以呢我们现在是练唱嘛，我就把它稍微拉慢一点点了，我拉到117，然后拉慢一点点，同时呢后面有一点点高那所以呢是降 B， 哆在哪里？哆哆西拉，我降了一个 key， 啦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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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啦，啦啦啦西哆瑞哆瑞哆西拉，啦啦啦西哆西拉，2、3、4，啦啦西哆瑞哆瑞哆西拉，啦啦啦西哆西拉，2、3、4，我们来唱歌词。迷人的音乐走落去，跳呀跳呀心欢喜。这个地方虽然有4拍呢，但是因为这是一个很轻快的歌曲，所以我没有拉长4拍我自然就让它收音就收起来所以就会没有那么长这样才显得不会那么黏迷人的音乐走落去，跳呀跳呀心欢喜。啦啦啦西哆啦瑞咪瑞哆瑞瑞瑞瑞咪发咪瑞咪2、3，啦啦啦西哆啦瑞咪瑞哆瑞瑞瑞瑞咪发咪瑞咪2、3，来探戈探戈真甜蜜。探戈探戈探戈真甜蜜，你来使我来对你。探戈探戈探戈真甜蜜，你来使我来对你。不会跳舞的同学跟我一样我是舞痴了这个舞我都不行了只会唱歌而已问我塞印是什么东西这是就是带舞啦，跳舞不是2个人嘛你带着我转圈圈，你带着我分开合起来这个跳舞你前进我后退这就是这个那一位对面的那一位带着我来舞动然后我就跟着你这样子。探戈探戈探戈真甜蜜，你来使我来对你2、3，伦巴伦巴伦巴啦啦啦啦啦哆啦嗦啦嗦发，啦啦啦啦啦哆啦嗦啦嗦发，啦啦啦啦啦哆啦嗦啦嗦发，伦巴伦巴伦巴游落去。同学你有游落去无这个呢我当做它呢就是游落去叫这个动词呢它都写游了，我们也游一下伦巴伦巴伦巴游
落去，啊，像刚刚这里找落去啦哈，一定要找落去，哎，真的要找落去，不要只是嘴巴说找落去，身体跟那个音色都没找落去，对不对？啊，伦巴伦巴伦巴摇落去，瑞瑞瑞咪嗦啦嗦咪咪2、3、4，瑞瑞瑞咪嗦啦嗦咪咪2、3、4，相信往事拢过去2、3、4，相信往事拢过去。去啊，也是一样，我就说像这个喜一样啊，欢喜赶快，我没有唱4拍啊，我没有给他唱，为了要配合这个轻快的节奏啊，还有来，我们从伦巴来啊，伦巴伦巴伦巴摇落去，相信往事拢过去。哎，好像有回音这样 ，key 啊就好了哈，啦啦啦啦哆。啦啦哆瑞哆瑞咪瑞哆瑞，啦啦哆瑞哆瑞咪瑞哆瑞，哎，这里有附点，布鲁斯瓦可爱滋味，爱滋味，爱滋味，布鲁斯瓦可爱滋味，瑞瑞瑞咪西拉嗦啦。瑞瑞瑞咪西拉嗦啦，老师，你不是说不要唱3拍吗？啊，对，因为这个地方我当它是强拍啊，这是感情啊，因为往上这个歌曲往上，所以我就给它拉啊。你要不要3拍随便你啦啊，但是我是会支撑的哈，让它你哎给它拉好，那再接下来啊恰恰恰恰这个。刚刚这个啊，我们说这个啊要怎么样？要轻，所以这个地方强啊，这里就轻下来，刚刚好，有对比哈。来，布鲁斯来，布鲁斯我可爱滋味，可比爱过经千里。布鲁斯我可爱滋味，可比爱过经千里。来，可比爱过来。可比爱过经千里，啦啦啦啦啦哆啦，哎，好像哦，对，跟这个布鲁斯这里很像，可是布鲁斯哎，跟那个伦巴这里很像，可是伦巴是1拍1拍啊，这里呢恰恰是半拍半拍。好，还有我们看到2条线，就到副歌了，哎，我们把主歌连起来唱熟，再接着副歌，好吗？来，美郎的音乐来1、2、3、4，美人的音乐走落去，跳呀跳呀心欢喜。探戈探戈探戈真甜蜜，你来使引我来对你。啊，伦巴伦巴伦巴摇落去，伤心往事拢过去。布鲁斯我可爱滋味，可比爱过经千里。哎，再来就副歌了哈。好，主歌再来一次。1、2、3、4，美人的音乐走落去，跳呀跳呀心欢喜。探戈探戈探戈真甜蜜，你来使引我来对你2、3。啊，伦巴伦巴伦巴摇落去，伤心往事拢过去。布鲁斯我可爱滋味，可比爱过经千里。啦啦啦啦啦哆啦，瑞瑞哆瑞哆啦，啦啦啦啦啦哆啦，瑞瑞哆瑞哆啦。啊恰恰恰恰恰恰，相相又对对，啊恰恰恰恰恰恰，相相又对对。哎，我们刚刚唱这个伦巴的时候呢。啊，伦巴伦巴伦巴，哎，伦巴是1拍1拍，这个恰恰就半拍半拍哦。啊，恰恰恰恰恰恰，相相又对对，相相又对对要附点。啊，恰恰恰恰恰恰，相相又对对。瑞咪瑞拉嗦咪嗦咪咪瑞嗦咪，瑞咪瑞拉嗦咪嗦咪咪瑞嗦咪。哎，我最喜欢这一句的啊，舞步自然水。哎呀，真的呢，哈，听起来就是好像哎不，我虽然没人跳舞嘛，感觉舞蹈自然的水啊，好棒好棒。
这个写歌哈，跟写歌词的人真的很棒哦。来，我们从这里轻松个跳落去来，re mi re la so mi so mi mi re so mi， 轻松个跳落去，舞步自然水，轻松个跳落去，舞步自然水。好，下面呢？啦啦啦嗦啦哆啦，瑞瑞瑞哆瑞，啦啦啦嗦啦哆啦，瑞瑞瑞哆瑞，谁呀谁呀吉鲁巴，内红闪闪西，谁呀谁呀吉鲁巴，内红闪闪西。同学问我说这是什么力呀？谁啦啊？哎，谁可怜啊？不是一直谁来谁去跳步，不是谁来谁去转来转去嘛？谁呀谁呀吉鲁巴，谁红闪闪西，内红。内红哦，红彩虹嘛哈，内红闪闪西，谁呀谁呀吉鲁巴，内红闪闪西。哦，这一句就挑战了，这句字好多哦。爱人啊陪伴的暗暝，真乖的予人醉。爱人啊陪伴的暗暝，真乖的予人醉。哎，咱个先甲这个歌词哈，甲节奏哈，甲念好些，啊，再过来唱啊。爱人啊陪伴的暗暝，真乖的予人醉。尤其是这个暗啊，要怎么样？要闭口啦吼！爱人啊陪伴的暗暝，真乖的予人醉。西西西拉嗦拉嗦咪，西西西西拉嗦拉嗦咪，西西西西拉嗦拉嗦咪，拉哆拉哆瑞哆拉，西西西西拉嗦拉嗦咪，拉哆拉哆瑞哆拉。爱人啊陪伴的暗暝，真乖的予人醉。爱人啊陪伴的暗暝，真乖的予人醉。爱人啊陪伴的暗暝，真乖的予人醉。哎，来。谁呀谁呀吉鲁巴，内红闪闪西。来，我们从这里来。谁呀谁呀吉鲁巴，内红闪闪西。爱人啊陪伴的暗暝，真乖的予人醉。这个地方呢，字很多，所以我们第一拍跟第三拍用一点点力度，其他的都轻轻的。爱人啊陪伴的暗暝，爱人啊陪伴的暗暝，第一拍重一点点，有没有？爱人啊陪伴的暗暝，真乖的予人醉，真乖的予人醉。谁呀谁呀吉鲁巴，内红闪闪西。爱人啊陪伴的暗暝，真乖的予人醉。1、2、3、4。2、3，啦啦啦啦啦哆啦，嗦啦啦啦啦哆啦，嗦啦啦啦啦哆啦。这个地方呢，这个嗦，哎，请在下面帮我点一个点点啊，它是低音的啦。岳云老师啊，这个偷工减料，少点了一点哈。啊，这个呢，跟这个啊，恰恰恰恰一样啊，它是最后一拍啊的后半拍，所以轻轻的就好了。嗦啦啦啦啦哆啦，嗦啦啦啦啦哆啦，来，来跳跳跳跳跳舞，来跳跳跳跳跳舞，来跳跳跳跳跳舞。为什么我跳了这么多次呢？因为我们要换页啊，我们要换页，所以我把这一首的那个记忆要带到下一页。来，来跳跳跳跳跳舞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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哎呀，我一边翻页，一边一直唱那一句，来跳跳跳跳跳舞，瑞瑞哆瑞哆啦，瑞瑞哆瑞哆啦，瑞瑞哆瑞哆啦。来，我们把上面那一句带下来，上面那一句是什么？来跳跳跳跳跳舞，有没有？1、2、3，来跳跳跳跳跳舞，瑞瑞哆瑞哆啦，来跳跳跳跳跳舞，快乐的舞池，来跳跳跳跳跳舞，快乐的舞池，嗦咪咪咪咪嗦咪，啦啦嗦啦嗦咪，嗦咪咪咪咪嗦咪，啦啦嗦啦嗦咪，来跳跳跳跳跳舞，快乐的舞池。这两句呢歌词一样。歌词一样，跟节奏也一样，但是这个节奏呢，这个来跳跳步，这个前面这个节奏都一样，后面这个快乐也不低，节奏不一样，但是他们呢一句比较高，一句比较低，有没有来跳跳跳跳跳舞，快乐的舞池，来跳跳跳跳跳舞，有没有？这一句比较低，有没有？来，再从头从前面那一句来。来跳跳跳跳跳舞，快乐
的舞池，来跳跳跳跳跳舞，快乐的舞池，快乐的舞池，快乐的舞池。快乐的舞池，啦啦嗦啦嗦咪，来跳跳跳跳跳舞。快乐的舞池，来跳跳跳跳跳舞。快乐的舞池，瑞咪瑞哆啦啦，当当当当当当，瑞咪瑞哆啦啦，当当当当当当，啦嗦啦嗦啦嗦啦咪咪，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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当叮当当当当当，这两句呢都是唱一句，然后停一个小节，唱一个小节，又停一个小节来。瑞咪瑞哆啦啦，当叮当当当当，啦嗦啦嗦啦咪咪，当叮当当当当当。好，来我们唱歌词，音乐甲敲落去，当叮当当当当，气氛甲嗨落去，当当当当当当，过一摆来。音乐甲敲落去，当当当当当当，气氛甲嗨落去，当当当当当当，瑞瑞咪咪嗦嗦哆瑞哆啦，2、3、4，瑞嗦啦啦，瑞瑞哆瑞哆啦，2、3、4。这两句呢，跟前面这个来跳跳跳跳跳舞一样这个歌词都一样，节奏很像，但是这个音高不一样，前面这个低，后面这个呢高。瑞瑞咪咪嗦嗦哆瑞哆啦，2、3、4，嗦嗦啦啦，瑞瑞哆瑞哆啦，2、3、4，瑞瑞咪咪嗦嗦哆瑞哆啦，2、3、4，嗦嗦啦啦，瑞瑞哆瑞哆啦，2、3、4，欢欢喜喜快乐的舞池，快乐欢欢，这个要附点，这个也要附点呢。欢欢喜喜快乐的舞池，欢欢喜喜快乐的舞池，欢欢喜喜快乐的舞池，欢欢喜喜快乐的舞池。来，我们从音乐这里来。音乐甲敲落去，当叮当当当当，气氛甲嗨落去，当叮当当当当，欢欢喜喜快乐的舞池，欢欢喜喜快乐的舞池。好，这个呢就是第一次这首歌的第一遍，我们终于唱完了。唱到这里看到什么？反复。好。既然是反复呢，那我们找一下反复记号的起点在哪里？看到了，底下北人的音乐。好，我们来唱第二遍，好吗？第一遍我们刚刚唱完了，对不对？我们现在要唱第二遍来第二遍，北人的音乐，来从头然后接着副歌来，北人的音乐走落去，跳呀跳呀心欢喜。探戈探戈探戈真甜蜜，你来使引我来对你。伦巴伦巴伦巴摇落去，伤心往事拢过去。无如是我可的滋味，可比爱过已经千里。恰恰恰恰恰恰，双双又对对，轻松甲跳落去，舞步自然水。西啊西啊一路爬，热风闪闪时，爱人啊陪伴的暗暝，真怪好人吹。1、2、3、4，1、2、3、4，来跳跳跳跳跳舞，快乐的舞池，来跳跳跳跳跳舞，快乐的舞池，音乐甲敲落去，当叮当当当当，气氛甲嗨落去，当当当当当当，欢欢喜喜快乐的舞池，欢欢喜喜快乐的舞池。1、2、3，来，从这看到这里，第一次我们来，我们唱到这边的时候呢，欢欢喜喜快乐的舞池。第一次也是唱这里，然后唱到这里就结束了，对不对？然后呢，第二次呢，欢欢喜喜快乐的舞池，欢欢喜喜快乐的舞。底加舞1、2，然后马上请调这里，1、2、3、4，1、2、3，然后这个
然后要接成山，成山在哪里？找给大家看一下，成山在哪里？就是副歌了哈。来。恰恰恰恰恰恰，双双又对对，轻松甲跳落去，舞步自然水。西啊西啊一路爬，雷风闪闪时，爱人啊陪伴的暗暝，情歌的好人吹。1、2、3、4，停停停，来跳跳跳跳跳舞，快乐的舞池，来跳跳跳跳跳舞，快乐的舞池，音乐甲敲落去，当叮当当当当，气氛甲嗨落去，当当当当当当，欢欢喜喜快乐的舞池，欢欢喜喜快乐的舞池。好，这样就结束了哈。第3次呢，后面的这个半遍的这个副歌呢哈，也是一样要唱到的欢欢喜喜快乐的舞，直接讲这个第一啊，然后这样就结束了。这首歌呢，我们要唱2遍半 ，OK。这首快乐的舞池很棒吧？就给您介绍到这边，欢迎到 YouTube 频道来给岳云爱唱歌订阅、按赞，并用力的帮我们分享。我们下次再见，拜拜。